Hello， 今天我们又来拆快递啦，不知道里面会是什么呢？现在就让我们打开它吧。哇哈哈，是一个烧烤架，这是烧烤的铁网子，可以看到这边有火，这边是炭。平底锅、鸡蛋，还有2个小勺子，一把菜刀，2个碗，还有2个杯子。这里是2个小盘子和1个切菜板。1颗土豆，哇哦，这是一个大大的锅，哇哦，好大的西兰花哦，2只小小的鱼，还有1串丸子，这是香菇，还有鸡翅。现在我们给玩具放上电池吧。好啦，我们已经放好电池了，让我们打开开关。小朋友，我们来烧烤啦！可以听到这种烧烤的音效，按一下这个按钮，现在开始煮水，就可以听到水烧开的声音了。然后可以看到它有这种烟雾冒出来。现在开始煮饭，还有煮饭的声音。它一共有好几种音效，有煮饭的、炒菜的、煲汤的、煮水的，还有烧烤。现在我们就开始做饭吧。首先我们来炒一个西兰花炒鸡蛋，拿出我们的平底锅，放在这里，然后拿出我们的西兰花，把我们的西兰花放进锅里。小朋友，现在开始炒菜，开始炒菜喽。我们的西兰花，然后这边我们再烤一些肉，再烤1串小丸子，敲个鸡蛋在我们的西兰花里。可以看到我们的鸡蛋变成了荷包蛋，赶紧给它炒一炒。放一点调味料，好香啊！给我们的丸子翻个边，这边已经烤熟了，好香啊！好啦，已经炒好了，可以关火喽。小朋友，电源已打开，拿出我们的盘子，把烤串放进去。哇哦，看起来好香哦！再把我们的西兰花给盛出来，还有我们的鸡蛋，盛到盘子里。现在我们的菜炒好喽，可以开动喽！让我们来先尝尝烤串，吃1串烤丸子，很好吃呢。再尝尝我们的烤肉，真好吃！我的厨艺可真棒。再来尝尝西兰花炒鸡蛋，好大1颗的西兰花呀，很好吃，很新鲜呢。再来尝一口鸡蛋，太好吃了。好啦，我已经吃饱喽。